这台2年前的 iPhone 14，恐怕是目前 iPhone 全系里最值得组装的机型了。哇哦 ！iPhone 14配件都在这里了，那预算不高啊，同时又想试试苹果生态的，那14这一代就非常适合。配件价格都给大家列出来了，还有各个螺丝的位置啊也都摆好了。有需要的同学可以截图保存。那既然 iPhone 咱们也不是第一次组装了，咱们就直接来波速通，直接开路。14这代有个组装的小技巧，那就是按照逆时针的顺序来组装。所以第一步啊，我们就先从左下角的底部扬声器开始。扣进来之后，用螺丝固定一下，接着往右呢就是卡槽和马达了。再往上，很明显就是主板了。但是在扣进来之前呢，主板的底部啊有2根显示排线啊，需要先接上，完事啊才可以把主板怼进来。然后需要打上5颗母螺丝来固定一下主板。电池搞里头，右上角的扬声器也给它搞里头，最后是前摄和后摄模组也给它搞里头。那么整个内部的功能键我们就都装进来了。接下来先暴扣一波排线，电池排线呢依旧是最后一根接上啊。完事儿，我们再补齐最后的几颗螺丝盖板。后盖里头呢有一根无线充的排线啊，也需要先接上，然后就可以把后盖扣紧了。OK， 那这样子呢，这台小14就被我们轻松拿捏下来了啊！先来开个机，问题不大啊，只是亏电而已。开机之后呢，试了一下各项功能都没啥问题啊，不到2000的价格能组装下来14啊，还是很香的。毕竟处理器啊可是 A15呢。那如果是新手小白呢，其实更建议你换台二手，也就比组装贵个100-200。而且不光手机啊，平板、笔记本啥的也都很靠谱啊，真香。